打嗝呢是生活中常见的一个症状，我们用按压穴位方法止嗝效果还是很好的。大家看哈，这个腕横纹过去，在这个位置，好，这个地方就是我们那个中医喜欢搭脉的地方，横纹这个地方，一般这样压过去，啊，先重压住，然后深吸气，再压，再压。当然就是说左右手都可以，也可以压这只手，这样。这个呢，打嗝一般，还是很快的能止住的。但是打嗝这个症状虽然简单，症型还是很多的，有些也不适合这种疗法，比如说要按别的地方，比如赞主穴啊、翳风啊，但常见的按这个就有效的。